境，生出相思寸缕。情深不知从何而起，一步一句，日暮晨昏，却交付自己。何为爱，又为何期待？朝朝亮起。若为有一人懂我倔强任性，坚守的只曾是你。若为有一人刻度飘摇风雨，流离的归处是你。若为有一人护我夙夜长宁，此生的安然是你。愿交付的背后，交我的双手是你。若能许下一世长愿，岁岁如寄。这时候想要做生意，怕是难上加难。娘，在官府眼里，怕是我们商人最无用，平日里十指不沾阳春水的挣银子。太平年岁尚且如此，如今天下都乱了，在幽州本地人眼里，我们多吃了人家一口粮食，却没有多出一个产粮的人。你说的对呀，我们是得有个更周全的出路才行。玉茹啊，你如今的见识和眼光，倒是远胜过我了。哪里呀，娘，我就是如今闲来无事，在家瞎琢磨的。眼下这情势，确实比我们当初预料的还要差。唉，容我再想想吧。来，最后一个。谢谢。公子，以后还有这种事儿吗？记得还找我。您今日问了这么多，是想在望都混个名堂吧？我打小在这望都街上讨饭，这地界人头数我最熟。您总要有双眼睛，有双腿，帮忙做事儿的。你小子还挺机灵。来，领进。多谢公子。公子，哎呀，咱折腾了一天，听这些破落户闲聊有用吗？那自然是有用的。那我怎么就光听见了一些废话和牢骚？可你听见一句对幽州节度使和府衙的牢骚没有？还真没有。倒听他们提了一句，说他们清廉正道。那就是了。这官府的口碑如何？问达官贵人是没用，只有穷人看得最清楚。这幽州吏治清明，风气清朗，比空有富庶之名的扬州不知道好上多少。走。教司啊，你今日去哪儿了？就上街晃了晃。您这脸色，可是被官府为难了？啊，倒也不算。往日我在扬州的时候，向来是走一步看十步，而今到了幽州，步步是困局。哎呀，我连下一步要往哪儿走都瞧不见，也不知顾家商号这艘大船要往何处去。娘，没事儿，一时感慨罢了。这幽州和扬州肯定是大不相同了。虽然生意上的事我不太懂啊，可这南居北止的道理我也是明白的。咱不急，慢慢来。我儿果真是长大了，也不知你舅舅怎么样了。
舅舅和梁王关系匪浅，如今这个情况，没消息便是最好的消息了。娘，爹虽然回不来，可这衣冠中也该有一个吧？谁说他回不来了？你只说他随一把火去了，可你是亲眼见着了，还是真真的看见他的尸首了？你若没见，他便是还在。反正一日不亲眼见着他的尸身，我都不信他去了。娘，好了，这事儿以后不要再提了。过去这几个月，旁人也同我说，外面兵荒马乱，你们俩又杳无音信，一定是不在了。可我从来就没信过，我就觉着你们一定能回来。你看，你们俩这不好好的回到我身边了吗？朗华也一定能回来，只要还有一丝希望，我都等着他。可若是一直，若是等我去了，他还没回来，你就把他的衣冠和我一同葬了。对了，有件事，我想了好几日，已经想好了。择日不如撞日，就今日说了吧。玉茹啊，以后这个家就由你当吧。顾家商号大小诸事，以后都由你来做决断。我明日一早便把这个决定告诉商号上上下下的掌柜们。不行啊，娘，没有您的提点，我不成的。玉茹，你天赋过人，又跟我历练了这么久，如今幽州的风土人情、从商规则，我也得从头学起，没什么可提点你的了。可是，我毕竟太年轻了。我当年立身经商的时候，也跟你差不多大，就是因为年轻，才更有心气儿。往后你就能者多劳。我老了，力气和心气儿都不够了。往后，我就负责照顾你爹留下的那些花草盆栽，他最宝贝那些老柿子。我要是管不好，等他回来，得对我吹胡子瞪眼呢。玉茹，以后这个家就托付给你了。是，娘。九思，你也得帮扶玉茹。你们夫妻俩以后要同心同德，一切以对方为重。你得为玉茹撑起一方安稳的天地来。是。今日劳累，我乏了，我先去歇息了。
幽州和扬州气候大不相同，娘却还能把这些花草养得郁郁葱葱的，可见她花了多少心血。娘是世间少有的聪明人。其实，她心里什么都懂。只是若相信公公还能回来，就能让她心里好受些，那便让她信吧。人活在这世上，总要有个念想。现在日子虽然平静，可每到夜里，我就会想起我爹、文昌、师傅，还有那些王子们，心里就像火烧一样。可有一天，我总是想不明白，王善权若是想要钱财，为何要将我们家赶尽杀绝呢？因为妒恨吧。顾家宣和，我在扬州待字闺中的时候，就总听人说，扬州是顾家的天下，连节度使都要矮顾家一截。可王善权到底是个鼠目寸光的小人，贪婪愚笨，根本掀不起什么波浪，能将扬州变成火海，此事还是蹊跷。扬州城已经乱了，莫怕，你不过是被顾家牵连的无辜之人。也许这背后有人帮他谋划这一切。出事的那一天是我生辰，你还记得吧？那天你陪我过完生辰，就匆匆回到城里，让陈寻在城外陪我。那个时候你是不是接到消息，说王善权带兵去了家里？是，我怕你有危险，就让你留在城外。你走了以后，骆子商便出现了。骆子商？他为何要找你？他说，想让我跟他走，就能有一条活路，还跟我说，从此以后，世上便没有顾家，没有顾九思了。那个时候，兵变还没有发生，可他好像什么都知道。我曾查探过此人，但根本找不到什么线索。那这么说，是他在王善权背后谋划了这一切。若真是如此，此人也该死。这血海深仇，迟早有一天，我会一笔一笔算清楚。主人在想什么？他如果还活着，应该已经恨我，视我如仇寇了吧？主人行走世间，向来持重通透，为何对他如此另眼相看？媳妇，还记得你我出狱吗？记得，当年我出落风尘时寻短见，是主人救了我，为我赎身，我才得以继续活下去。持重通透，你是想说我冷血无情吧？是，我是从修罗场里爬出来的，自然对旁人心冷如铁，不会有一丝怜悯。当初我对你的那份恻隐之心，也是从他身上来的。如果没有遇见他，我现在一定会是一个彻头彻尾的怪物。如果他不是顾少夫人，该多好！只可惜，他现在一定和顾九思一起死在跋涉途中了。
青州200里荒漠，寸草不生，饿殍遍野。他的身子骨又是那么孱弱。主人，有消息了。顾九思居然没有死，当真？是。他们夫妇如今已经到达望都了。他们居然横穿了饥荒之地，靠走着到了幽州。不过也不算什么大事，一个漏网的小崽子，能杀了最好，杀不了也就罢了。大人岂不闻斩草未尽，风吹有声？顾九思在扬州城那是有了名的纨绔子弟，娇生惯养，终日只知道斗鸡走狗。现在他老子也死了，他还能掀起什么大浪来？那大人只怕是把顾九思想简单了。窦公子，你很欣赏他吗？只是比旁人多了解几分罢了。如今顾家已迁走了半数家产，到了幽州，地位仍旧举足轻重。倘若顾家，骆公子，这个事儿你不提，老夫都不想提了。本来顾家的全部家产已经尽数落入老夫的囊中，如果不是顾及你和顾家的私仇，非要一网打尽，怎么会拖这么久？怎么会让顾家像蚂蚁一样把半副家产都搬到幽州？我们的计划本无疏漏，若不是令郎打草，不提这个，是你坚持要灭顾家的门，一口不留。老夫应承你的事儿，全都做到了。你应承老夫的结果，打了个对折。所以日后，骆公子的话，我打着折听。别教我做事。盈一，走。这个王善权，当初求策时将主人奉为座上宾，如今乱世初定，扬州掌握在他手里，便立刻换了副嘴脸，如此过河拆桥。意料之中。我选王善权的谋士，也不仅仅是看中了他的贪婪逐利，更是看中了他的短视和愚蠢。王善权血洗扬州，天怒人怨，待到将来天下局势初定，很多人便会来与他清算这笔账。此时他若是善待于我，那岂不是坐实我曾与他勾结，帮他谋事？那到时候血洗扬州这笔账，就要记在我的头上了。那主人的意思是，他要过河拆桥，我便帮他拆个干净。我就是要让所有人都知道，他王善权待我，也同样残忍刻薄。我与他们同仇敌忾，也只有这样，将来扬州落于我手之时，旁人才会服我。九思，我有事情想跟你商量。哦。算了，以后再说吧。我也有个事，是个大事。那你说。算了吧，我怕你打我。你莫不是还想着跟我和离？那怎么会啊？想什么呢你？
他有什么可打你的？要不我们俩一起说？行。1、2、3，我想把家产归官府。心有灵犀。娘，有件事想同您商量。什么事啊？你说。我想把家产全捐了。全都捐了吗？这是谁的主意？虽然是玉茹当家，可这主意是我拿的。玉茹，你赞成他？我赞成。其实，不是9思一个人的主意，也是我的主意。娘，是我不好。娘，您罚我吧。起来，你是顾家的掌舵人，以后顾家的事情都由你自己决定。坐下吃饭吧。木兰，去给掌柜们倒杯茶。是。慢着，茶叶不用留着捐了吗？我看也不必喝了吧。在座诸位都是我的前辈，也都曾为顾家立下汗马功劳。顾家的商号虽然姓顾，但也都是各为筚路蓝缕打拼下来。别了，当不起。我们都是些什么人呢？啊，说穿了，无非就是些帮工的。宗家抬举着，穿了这身长衫，也不敢忘了自己的身份。是啊，公子就不用再说这些不疼不痒的客气话了。就是。那好，我这里有一笔账，若是诸位能帮我算平了，那顾家的家产便不必捐，顾家的商号也不用散。去年此时，幽州共有330万人，共产粮食700多万担，刚好够幽州百姓吃用、耕种、缴纳赋税，还略有盈余。可如今战乱，数十万人挤入幽州，而这数十万人，多是商人、富户、士族和他们的仆役。这些人不是耕种，却个个要张嘴吃饭。而幽州贫瘠，耕地有限，这多出的数十万张嘴，该如何填补呢？只要赚了银子，粮食出去买就是了吧？可如今各州战火纷飞，百姓流离失所，家家都有男丁被强征入，而这些节度使也在搜刮粮食以充军饷。那想问，现在哪个州还有余粮了呢？公子倒也不必危言耸听，往年洪水、蝗灾、粮食欠收，也不是没有遇到过，无非是米面涨价罢了。
各州连年借故不交赋税，都有私藏的官粮无仓惜售。只要价格水涨船高，自然有人乐意拿出来卖。哼，我做生意大半辈子了，买卖不过供求二字，风水轮转的道理还是懂的。可是贺掌柜，你好像忘了一件事：这粮食和其他商品不同，胭脂涨了可以下个月再买，可粮食涨了，总不能下个月再吃吧？胭脂供货短了1成，便会涨价2成；可粮食若是短了半成，便会引起百姓的恐慌，遭到抢囤，那价格便会涨上10倍、100倍，甚至1000倍，也一诉难求。各位试想，若是粮食停工3日，结果会是如何？便会连幽州也彻底乱起来，百姓成为暴民呐！而这乱世之中，咱们这样有钱有粮的大户，下场会是如何？不用我再多说了吧。这样说来，即便不捐家产，不出2、3年，顾家商号也会遭难呐。已经没有2、3年了。如今战乱已经影响了春耕，若是不自救，咱们连半年的安生日子都没有。不能都捐了吧？这除了人财散尽、以保平安之外，真的没有其他办法了？覆巢之下，安有完卵？公子，先前是我们一时激愤，您请多担待。各位掌柜，还有一件重要的事，请随我来。走吧。顾家的家业也有各位的一份，这是我们作为东家真心实意的话。每位掌柜可以领纹银3000两，作为以后自立门户、养家糊口的本钱。另外，各掌柜带着资深伙计、账房、采办，另外每人支领300两，好生遣散。诸位半生辛劳，我们顾家无以为报，只能以此聊表心意。怎么好拿呀？是。多谢公子，多谢小东家。哎呀，你们一个个的，这都怎么了？都没见过银子吗？这点银子就晃瞎你们的眼了？听了2个后生的几句胡言，就真肯心悦诚服的散伙了？贺掌柜，公子说的有理呀。我跟着顾家打拼，辛辛苦苦的大半辈子都过来了，你们2个才几岁呀？这份家业捐的可真轻巧，真舍得。这点银子就把我给打发了。贺掌柜说的是，诸位掌柜追随顾家的年资不同，为商号赢得利所做的贡献也大不相同。贺掌柜、薛掌柜和高掌柜是老人中的老人，劳苦功高，理应另有分红。我已经吩咐人在计算了。那我还得谢谢您呢！啊，这么多的银子，那可真是给我脸面了。这银子我不要，您2位留着吧。要么给他们，要走你们走，要散你们散。只要还剩下我一个人，顾家商号就还在。贺掌柜，贺掌柜。九思，
你说我们是不是做错了？你知道，我们是对的。但是所有人都很难过。今日贺掌柜的话，说的确实重了些。我不怪他。贺掌柜忠肝义胆，是舍不得顾家。今天，他们一双双眼睛都盯着我，我觉得我好像是一个罪人。好在娘，她是支持我的，娘才是最舍不得的。她越是支持我，我就越觉得对不住她。九思，我们伤了娘的心。那你知道，为什么她会在这个时候把顾家商号交给你吗？是不是因为爹的事，娘过于伤心，身子不好，精力不济？这些事情都打不到他。娘亲向来会把属下、后辈护在自己的羽翼之下，又怎么会在这种困难重重、风雨如晦的时候，让你一个晚辈临危受命，自己去躲清闲呢？那是为什么？因为舍不得。这家业，毕竟是他们老一辈挣下来的。可他心里也清楚，过去的经验会束缚住他们的手脚，在新的环境里面，也不能挖苦潦倒，从头来。所以他才能让你去做最正确的选择。还有啊，这决定是咱们俩共同做的，你不要给自己这么大压力。柳老板，娘既然让你掌舵，你就放手，放心大胆的去做最正确的选择。无论什么结果，咱们一家人风雨同舟。哎呀，我竟然能说出这种话，看来我顾九思还真是顶顶好。嫁给我，你赚大了。王婆卖瓜，自卖自夸。那我说了这么多，你也不夸我一句，那我只能自夸了。美男子，风流倜傥，玉树临风。富有仁德，才以济世。这是顾家上好的家训。是啊，这家训我看了大半辈子，已经烂熟于心，到今日才发觉，没懂其中的深意呀。公子，我惭愧啊，昨日多有冒犯，我向你跟少东家赔不是了。你别这么说。不，公子，是你们夫妇俩提醒了我，让我想起了这一行的家训。我口口声声说对顾家商号忠心，可是却忘了顾家商号经商的根本：富有仁德，才以济世。这是当年顾老太爷亲笔题的字啊。我听我娘说，太爷当年提这块匾的时候，顾家还只是个小商号，挣的银两只够付租金的。是啊，那一年的年末，你太爷发完了犒赏和分红，交清了税款，就用账上仅有的一点盈余，买下了这块紫檀木的匾，写下了家训，还剩下一点零头，就让我买成白面馒头，分发给了穷人。还有这样的事？当年，你太爷就站在这块匾额之下，让我们顾家商号的所有人把这家训的真意牢牢地记在心中。经商永远都不是一个人、一个家的事情，
而是要兼济天下，利国利民。公子，你说的对，覆巢之下安有完卵？你们把家产捐给幽州节度使，绝不只是为了自保，更是为了幽州百姓的一方安宁啊！小小年纪，竟比我这把老骨头看得更高、更长远。贺掌柜，这有见识的人是玉茹，我也只是支持他罢了。可我没想到的是，起初是您反对的最为激烈，可最后也是您催动我们此举的用心。公子，我羞愧呀！聂先生，您辛苦了。少夫人，不辛苦，不辛苦。这账目昨日大家都盘过了，对着呢。您怎么又……我就想再多算一次。我在国家商号盘了半辈子账，现今这是最后一次了，我就想着再多盘一会儿，多算一次。那好，那我不打扰您了，您忙吧。那少夫人，您慢走。少夫人，夫人请您去花房说话。啊？好。怎么怯生生的？娘，我怕您不愿意再见到我了。你这孩子，不但做生意像我，犯起傻来也跟我一样。我当年刚开始掌管顾家商号的时候呀，也跟你差不多，也是这般年纪。那时候，扬州的缫丝和纺织正是更新迭代的时候，缫纺织绣开始分离。我呢，年轻气盛，看准了是个思变求存的节骨眼儿，于是我一掌家，一口气盘下了10家铺子和绣坊，一夜之间花光了顾家的所有积蓄，甚至还抵掉了顾家的祖宅。我当时要是败了，这一大家子人恐怕就无家可归了。你说，是不是跟你如今散尽家产所差无几啊？娘一向沉稳持重，没想到有这么冒险的过往。沉稳持重，那是因为年纪大了。人呐，一上了岁数，就容易因循守旧，固步自封。那后来呢？后来怎么样了？后来，
那些守旧的店铺纷纷倒闭关门，而我们顾家因为顺应了时潮，反而越做越大。当时，几乎所有人都反对我，就如同你今日一样，只有我的公公顾老太爷，他支持我。他说：“疑人不用，用人不疑。”他相信我就是顾家的未来。玉茹，如今我也相信，你就是我们顾家的未来，而我们顾家也一定能置于死地而后生。娘，我一定不会让您失望的。你记着，咱们是一家人，一家人就得同舟共济，团结一心。那些老掌柜、老伙计都安顿好了吗？安顿好了，娘放心。那就好。多事之秋，聚散不由人。可无论如何，总要先活下去才有希望。我只盼着大家都能各自安好。以前咱们顾家是大伙儿聚起的明月，如今散落成了满天星，又是另一番景象了。只是不知道此生还能不能再见面了。娘心中记挂他们，为什么不去道个别呢？不了，徒增伤感。人老了，经不起离别。东家，东家。阵阵意义，湖面倒影，你眼眸如镜。谁写信自己静静，晨窗棂明明豪杰风月形容你。你若有梦分我听，我愿静静一朝一夕同你行。哪怕是崇山峻岭，是孤帆远影，我都认定陪你寻。可见这风儿轻轻，云儿轻轻，轻轻换一身清静，轻轻让我的深情和你的身影都轻轻地相依。看清这月儿明明，风儿轻轻，轻轻照我的情景，轻轻听我的愿景和你的愿意，哦，轻轻地老去。可见这风儿轻轻，云儿轻轻，轻轻换一声轻轻，轻轻让我的深情和你的身影，哦，轻轻地相依。看清这月儿明明，风儿轻轻，轻轻照我的情景，轻轻听我的愿景和你的愿意，哦，轻轻地老去。